这上一回说到啊，这清秋月末是家人离别，十分枯枝落就成，却带青兰满长街。战场上还未知瑞雪，听故事，这楚霸王乌江又诀别了一场皓月。各位看官不好意思，今日江山又小雪，各位路过的打架的，快来听我唱歌了，宝宝们，竹子走一波，订阅点一点，666，一起刷起来。